在戴上金刚圈之前，你还有什么说话想说？曾经有一份至真的爱情摆在我面前，但我没去珍惜，到没了的时候才后悔莫及。尘世间最痛苦莫过于此。如果个天可以给个机会我翻转头的话，我会同个女仔讲我爱她。如果是都要在这份爱加上一个期限，我希望是一万年。